近，那么近，连风都听不到，听不到。飘向天边的云，你慢些走，你慢些走。我用奔跑告诉你，我不会回头。乌兰巴托的夜，那么近，那么近，连云都不知道，不知道。一会儿我洗澡，好好洗一洗。主播，哎，皇上，皇上有啊，我喜欢勋章哎，但是这个现在有，然后呢？好，可以，等我一下，好，可以赠送勋章吗？谢谢，谢谢皇上。一会儿唱一下，我会等。有一个地方很远很远，那里有风，有古老的草原，骄傲的母亲。好好看的这个勋章，烟火的，七彩，缤纷。我可以抽吗？但是不是要我做任务啊？其实我也喜欢勋章，我很喜欢勋章的，真的。有的时候就是太难了。乌兰巴托的夜，那么近，那么近，唱歌的人不许掉眼泪。我一会儿下播可以抽一下是吗？抽一下转盘，我收到浪花我就有转盘的机会，是那意思不？好，抽一下。乌兰巴托的夜，那么近，那么近，连云都不知道，不知道。唱歌的人不许掉眼泪。我抽到了脸部特效，抽到了主播贴纸，抽到了平台称号，还有一个手势。我再抽单次的抽一下。